App Store 小型开发者收入成长 71%， 超越大型开发者。在过去两年，小型开发者在苹果 App Store 商店上的收入成长了 71%， 这是一项由 Analysis Group 经济学家进行的独立研究发现的。小型开发者具有韧性和成长速度超越大型开发者。下面是有关此研究的更多详细讯息。小型开发者在 App Store 上成功。在新的研究2022年 App Store 小型企业开发者和 App 开发者中 Analysis Group 的经济学家发现，小型开发者在 App Store 上的成功已成为一个趋势。这些开发者定义为年收入不超过100万美元且年下载量低于100万的开发者。在过去两年，全球小型开发者的收入成长了 71%， 这得益于 App Store 提供的多种工具和计划，例如应用内购买和订阅等。此外，小型开发者在 App Store 上的收入和下载量在所有 App 类别中都有所成长，特别是在健康和健身、运动和生活风格 App 类别中。 App Store 小型开发者收入成长 71%， 超越大型开发者。小型开发者的全球影响力。在 App Store 上，小型开发者占所有开发者的 90% 以上。在175个国家和40多种语言中，小型开发者的 App 显示了强大的全球影响力。此外，在2022年，近 80% 的小型开发者活跃于多个店面。所有小型开发者的 App 总下载量中约有 40% 来自开发者所在国家或地区以外的使用者。小型开发者的成功方法。经济学家发现，小型开发者的成功方法是找到了了解并满足使用者需求的新方法。他们通常关注特定的应用领域，例如健康和健身、运动和生活风格等，进而提供具体的解决方案。这种专注和创新使得小型开发者在 App Store 上取得了成功。以上是苹果 iNews 报道。